在影片还没开始前，拜托帮忙按个赞，谢谢。天天要花钱打油啦，而且要挖沟，要打油。你看，现在后面全部变一个货车了，我把它去到哪里都可以打药水。哇，今天天气就比较热一点，现在晒的太阳都是那种热的，平时这几天晒的太阳啊，是不是感觉到热了？今天是哇那种，感觉好像烫到手的那种感觉哦。今天有人来看留言，刚好我们就在这边就带他看喽。这两个72岁了，还要种榴莲。哇，昨天下雨下很够力哦，然后整个湿的完，踩出去啊，全部都是很软的，很湿湿的泥，整个下太大雨了。那爸爸又给他们看了我们的千边树，哼，我不相信四年树。那个，我爸的身形跟那个树，真不一样啊。他们老人讲话，对，在那边慢慢走，我就是先来放狗先了。哦，对，你这两位叫在哪里呢？我讲过的。现在这里变成海南村这样，你刚才讲海南话了。我讲大的难当的。哎，哪有哦？一家伸手，要抬上来啊！加油！像我们站在这个绳索上，你看，那景色很爽，高高样子，水中不错啊，起两层楼啊，这样子看出去很爽啊。那天让马克思叫那个我朋友一起种，做屋子种两层高高样子看出去啊，就这种感觉咯。前边树那边，他坐下，你看天空，阴天了，要下雨啊。刚才，跟那个人与一个我爸的朋友了。他问我们可不可以来参观我们的园呢？因为他其实今年72岁了嘞，72岁了，他还想要种榴莲。他其实已经有差不多1 acre 已经种了1年多，现在在想开发更多了，也种其他，所以他就来看来学一下了。就我们这样分享了，他是希望说可以看一下有没有那个市场啊，来了解一下啦，来种。72岁，他是很，真是很有兴趣那种啊。所以就过来看我们的园咯。Bump grease 进去，哦，开着，开启。今天只是要挖一个沟，给那个水通，然后就收工了。今天工作很简单的，就记录下来呀。因为今天是星期六嘛，星期六晚上我通常都是会去教会啊，所以我们就做。今天会早点回了，所以就做多少，有多少做多少，然后等下就早点回了，然后街上要下雨了，所以就尽快的解决。我还要回去做做影片呢，还没有做好啊，所以最近忙了一点。现在从那边驾车来过来这边，要挖沟给那个因为那地形这里哦，它稍微好像垮进去啊，然后这里水啊不会跑嘛，它就聚在这里，就是导致那棵树积水死掉了。它没有种到它的树根，只是说它下面那边可能也是因为水太多，所以我们就挖一个沟。这条原本是路来的，就是挖掉它了之后才做成放那个 cardboard 在下面，然后做回路了。现在总要是把那个水引出去，去那个大沟旁边，那边有个大沟嘛，就这个树就不会继续有水在这个地方了。我把它从那边让我们拉做一个大沟过。现在我要把这个东西拆掉先，等一下，这个，因为我们每棵树下面这边有拉这个水管嘛，等下把它挖沟啊，怕会拉到，所以我要把它拆掉。现在是 before 挖沟啊，应该是从这里挖整条，挖过去吧。现在我已经收了一条，拜，我等挖过来先，问看在哪一条，我再继续收。来到了现在，呼，每次拍的我觉得很壮观。好吧，现在开始那边挖。我这里收拾那个水管，挖挖挖挖去整条过去那边，现在从这排啊，这两排树我全部要收了完。跟你讲啊，我们呢平时做东西好像哎，没有什么东西做啊，就连随便看看一下。可是有时候一做起来哦，好像大 project 一样的啊，伸手开沟啦什么啦，好像永远做不完了。以为哎这块地已经开沟好了，过了几年后你要开，因为
有些沉了啦，有些关了啦，有些开了啊，你也是要做要做的。那个神手走过的路啊，都变成烂了，太重了。现在开始那边挖沟，我把它挖了，多余了，还有把沟顺便挖深，然后把多余的泥土堆去旁边哦，给那个树搞起来一点。这里就是沟哦，有沟有水了，现在挖它，挖阔它，我挖深，挖去后面那边弄完。我们这也是自己来啊，自己弄了完，所以就不知道像专业的人这样子了，我们就有一点就做一点，有一点就做一点了。这个沟啊挖起来也是蛮阔一下，好像我们这样子挖，把那个泥撒那个弄它松了，过后放在旁边罢了，我们不要去压它，也不要去挖它，不然会伤到根嘛，就铺在旁边这样子。哎，我的工作就是用脚踢那个泥过去。好了，现在 cover 好那树头了，这些树枝把压到我是剪掉了完了，你看还差到吗？全部剪掉，我埋在下面，不要变肥料了。这树样子盖一点，它又再往上长了，盖树头那边，不可以压它啊，就散散这样子就可以了。那旁边那个，我来把拿上来多的泥嘛，就去弄了。可是不可以伤到树啊，好喘啊。我现在要把这些，你看它现在弄子弄好了吗？要把它弄下来，用铲子弄，铲一下，好喘啊，长太肥了，当减肥了哦。我相信看我视频的人的现在一定很多疑问，哎，这样子做可以吗？这样子弄可以吗？我们那边的树啊，原本那之前呢，如果有看我早期 vlog 也知道那边是积水的吧，我们也是这种挖沟把那个泥啊放去旁边这样子树头啊，结果那个树啊长得更茂盛啊，所以我们就是得到的经验就是你可以挖你可以放，可是你不可以压到边紧紧啦，就是放在它上面了，它就慢慢会沉，会慢慢溜掉嘛，下雨时候也是会溜掉，所以这么我们做多，可到最后哦，好像你看旁边那边啊，完全也是没有东西啊，是很平地这样子的。我爸这样可以啊，很顺的，你看哦，很靠近这树啊，我看到了根蒂啊，可以这样子准准这样子，你看准准这样子过嘞，不多不少，刚刚比较多都没有啊，这真的是擦肩而过啊，然后还要又不可以伤到那个树的前提下，把那个泥铺进去里面，刚刚好啊，要剪这样慢慢轻轻这样子压进去里面。现在把它填平了，不用怕，很多人讲可能会积水，不用怕。旁边这里吸引我们这里做一个沟，它就从这里旁边溜下去哦。突然间就起了差不多两尺的香啊，这个树感觉又矮了，其实是因为起香的关系啊，它少掉两尺。你看旁边，各位看到旁边这些嘛，这些泥啊，旁边这些啊，之前呢就是挖这沟的时候多的泥来放这里嘛。放久了过后它就变成像这样了，所以其实也基本上是无差别的。转眼间我该去录下一期要播放的那个影片啊，榴莲聊一聊啊，我爸已经挖到像这样了，现在我继续做我的工作了。你看挖现在已经挖到这里了，你看那个啊，我们挖一点啊，那个下面水的话呢积太久啊，楼梯还是一条路嘛，说之后我们就放那个cardboard 啊，我们就要放把泥盖下去，它水就会通，然后路又可以走了，所以我把整个泥 reserve 在这里，等下做放下去了，把全部推下来就搞定了。我们佩服我爸爸嘞，他放泥，因为我盖在路东西嘛，放泥真的是可以放到那个树头那边去，不会伤到那个树。这些黄泥们，你不要看哦，像这样子感觉好像很阔哦，之后它就变小了，因为又生潮啦，又塌进去旁边啦，就变成很小了。哎，我们那边的沟之前也是挖，也是只要水跑哦，不积水就没问题了。嗯，我就是，然后我爸就顺便也把这里弄成平点，让这里全部在平那碗。那我过去对面去那边弄。雨又开始下了哦，哇，快点做工。这种树太大啊，树头你看空空吗？等下我先要弄，不然的话等下雨积水啊，要把像刚才一样把泥全部填回中间。好了，放下去完了，土盖了完了，哇，喘到死了，真的。下一个我现在土做好了啊，等下我就要把那个水管啊又拉回去接回种拜，因为现在虽然雨季啊，可能一二月等下过后啊又开始旱季了啊，又要开始浇水啊。这里一棵之前死掉榴莲树，挖呢你看根全部一起，连树枝全部挖上来了，那根已经腐烂了。9999好像没有东西做，每次拍回一样啊，只是走过啊，来看，一坐人一坐人，做一个大坨这样子，哇，累死了。
很喘啊。你看才挖好不了就有水灌淋了咯，水开始流了，你看流流流流流流流去后面了。这颗也是啊，之前啊拿那个泥啊，因为我们做路嘛，弄平它，把那泥娃娃也是丢给它，然后它现在你看这里已经不用给它，因为一样高啊，还是长到很。除了那天死了的树，现在补回，补了挖沟补上去，以后之后买苗就是直接种上就可以了，再沟挖到七个八了这一条。小班那边已经差不多收工了。我就把水管全部放回丢出去先，等下我再过去对面了，把全部拉回到完那边是要做路了，所以就拉回，因为我怕等下你去那边丢，工人又不知道我放在这里哦，久了过后啊他就忘记了，然后水全部人也忘记了啊，又要重新拉过水管，所以就快点把它放回去先，能够接回去先了。你看啊，才一瞬间的功夫，刚才我拍给大家看的时候哦，都没有这样多水啊，很像娃娃他从地底下的水啊，从全部在这里地底下的水哦，全部涌出来了哇！现在开始这里有水了，可能明天来啊，这里已经满水了完了。我爸一直讲啊，如果我们早几天的话，那棵树就救到它了。就是又因为要忙其他东西，没有顾到啊，就完了了。这里的泥土也是，你看很多蚯蚓啊，随便泼一下，大堆蚯蚓，那满地都是蚯蚓了哇！给它去那边。哎，我好像接给阿的工啊，爸爸一个人坐回边旁边看。可是我是把那水泵你们看拉好，看现在整个狗已经拉过去了，很壮观下来。哎呦，要收工了，收工了，现在剩最后一点一排的那个狗，本来只是挖一小段，结果挖完全部。大家会觉得哇，好像很远这样哦，我跟你讲，其实现在其实是在眼前的，超近的。那这样子的话，你会觉得很远吧？因为它广角吧。我一看，其实它就在我的面前不了，应该差不多一米多这样了。哎，目前清到像这样了，哦，从这里一路该很短不了，结果越弄越长。现在我顺着这边拍给大家看，然后我要去把那边的全部接回的嘛。本来想以为做一个小时、两个小时这样，结果做了半天了，差不多放工了。拍，哇，很够力啊！然后我又一直铲啊。这太喘了，所以我也没有什么拍。下面都开始积水了，全部水哦，从地下水全部流出去了完。OK， 机器走完了，收工。你看这里过了，现在到我要开工了，要把全部那个水管接回去。你看本来拉一小段，结果从头做到尾了，很长下来。你看，整个到后面那边去，不然的话那树啊就会受伤了，所以宁愿现在来弄掉它了。因为你没有仪器，你不知道吗 ？OK， 接好最后一个拜了，全部拉好了，完成了。哇，好喘啊！哎，不要想了，这样子走，蹲上蹲下，过来那边，这样弄，那整排你看，吊着，看到全部拉好，可以拉完了，全部纠正回来拜啊，全部这个过才来弄。你看下面的水很清澈嘞，其实。应该是地下水涌进来的，积太多了，再开沟给它流出去了。不懂大家听到我讲话吗？因为后面割草机在讲，我的 GoPro 没有电了，我直接用手机来录。好了，今天 vlog 这边，我们下一期再见了，拜拜。还没订阅的，拜托订阅一下哦。拜。